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今天我们继续来修一个电动车充电器啊。这个充电器网友联系我的时候说是这个板子他自己修了啊，说是这个 CR6842 八角没有驱动输出，但是给我留的纸条又说绿灯不充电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充电器拆开来看一下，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来，外壳螺丝全部拆掉。好的，这个充电器的板子我们已经拆出来了，大概来说一下它的结构。这边是2板输入。进来先经过保险 NTC， 然后经过整流桥整流，这两电容滤波310伏电就有了。然后这个管子是前级的开关管，这个电阻是电流检测电阻，这是它的主编器。这个电容是给芯片供电的滤波电容，反馈的光耦，这是风扇。然后这个小电容是刺激的辅电，这是刺激的整流管，这是防反接的管子，用的是 BT152。然后这边这两个大电阻是充电电流检测电阻，次级的滤波电容。再看一下背面，这是它的电源管理芯片，用的是 CR6842。这后级一个单片机啊，这不是运放。从这个板子线上可以看到啊，这个网友他是费了不少功夫啊。你看，把这个电阻都标记起来，电容呀、二极管这些都标记起来。行了，那么我们从头开始检查吧。来，首先呢，我们来测量一下保险啊，看保险通不通。保险是通的，来测量一下整流桥 0.53 正常 0.53 正常 0.52 没问题 0.53 0.53 整流桥是正常的。来测量一下前级的管子 0.52 没问题。来测量一下后级的整流管也没问题啊。测一下防反接的管子也没问题。那现在没有大的短路，我们直接上电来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来给它的输入插头上面接上交流2板副夹子，来侧主次级的滤波电容两端，直接来上电。大家看啊，这是没有输出电压的。测量一下大电容上面电压，有电压328。但是后面没有输出电压啊。测量一下芯片供电角的电压，3点几伏，这个不正常啊，这个芯片供电角电压不正常啊。先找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OK， 那么这个芯片供电角的电容是一个50伏47微法的，它供电不足的话，我们手插电容。不过看这个电容，网友他自己是焊过的啊。来测量电容的话，用橱窗里的这款电形镊子来测量，47微法，地值 0.1 没问题啊，这个电容是好的。好，那么我们看一下什么情况。他焊的这个芯片这边好像有个角没焊上啊，这是它的第几角啊？它的第6角好像没焊上。我们用放大镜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大家来看一下啊，这个角就是芯片的第6角，这个角好像是没焊上啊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大家看啊。这个确实没焊上，然后我们跟底下的铜皮来测，通的，但是跟引脚测不通，那果然是没焊上啊，我们把这个芯片给它重新补焊一下。那你电流反馈引脚如果说开漏的话，它肯定是保护的啊，过流保护。好，补焊之后，我们再用这个放大镜来看一下啊。大家看，现在焊的就比较饱满，没问题了啊，不存在虚焊脱焊。好，现在我们继续来测住它次级的滤波电容两端，再次来上电上。哎呀，虽然有输出电压，但是这个电压110多伏呀，这尾压反馈电路还有问题啊，把人能吓一跳。来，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这个尾压反馈电路啊，这个尾压反馈电路竟然还有问题，还是找灯泡啊，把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掉。那么尾压反馈电路上手查这个光耦啊，那么测量光耦的话，我们用这个光耦检测神器来测量啊，光耦检测神器在橱窗里边都可以拍到啊。那么测量的时候，两个红灯同时闪烁，证明光耦正常。那你看这个光耦没问题啊，不是光耦造成的问题啊。接下来继续找，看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啊？输出电压为什么这么高呢？这边是431，看一下是不是431损坏的。大概测量一下，这个431也没问题啊。我们再找一下啊，看其他地方有没有问题。
不过它这个输出线，你看这都断成这个样子了，我怕一会儿短路了，造成我们误判啊。我们把这个输出线给它取了。我们把这个变压器拆下来看一下。兄弟们，这个变压器拆掉了啊！这变压器的这个引脚啊，刚好是这里这个引线开裂了，断了。能不能看到啊？这么粗的线都能断了。我们把这里重新给它焊一下啊。OK， 变压器的这个引脚焊上之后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。OK， 现在就没问题了啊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变压器给它装上去。OK， 变压器焊好之后，我们再来上电测试一下，看现在什么情况。来上。哎，还奇怪了，这把变压器那个引脚已经焊接了，但是它这个还是这种情况。再来查查，这么一个小板子，问题这么多，果然这个二修机不好修呀。兄弟们，这个充电器终于是正常了，最终查出来啥问题呢？就是这个变压器次级的辅电这颗滤波电容啊有点虚焊，重新补焊了一下，已经正常了。那么现在我刚才测试一下啊，带负载也正常。我们现在带上负载来测试一下。那么我们带负载还是一样啊，用电子负载仪和可桥电源配合来测试。好，现在把可桥电源打开，然后给充电器通强电，通。你看啊。现在风扇就转了，然后测量一下输出电压，74.8伏，没问题啊。来把板子翻过来看一下充电指示灯。好的，再次来通电，通。大家看啊，风扇转，然后这边充电的指示灯暂闪，这样就是正常的。好，总结一下啊，这个充电器一共是有几个地方损坏啊？第一个呢，就是它这个芯片电流反馈引脚是没有焊上的，虚焊的。再一个，变压器次级的辅助扰组是断裂的。还有一个就是次级辅电的滤波电容虚焊啊，就是这么几个原因造成的，有人为的，也有原本的故障。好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